妹平安，平安。现在请安静我们的心，奉主现在开始，奉主的名开始我们今天的敬拜。我们伟大的神啊，因他的刑罚，我们得平安；因他的鞭伤，我们得医治。除他以外，我们别无所靠。我们求神保护我们，如同保护眼中的同人，将我们藏在他的翅膀荫下，不叫我们接受试探。你们看我，当称耶和华为大，一同高举他的名。我们现在也要来唱，赞美诗。我的神，我敬拜你。我们的神是值得我们敬拜的。